满门获罪，流放西疆莽苍高原。我不是不怕，只是哭解决不了任何事情。放手！我要跟他们拼了！拼什么？要让全家一同陪葬吗？他们构陷父亲，哪一条是真的？我知道，但圣旨已下，那就认了。活着才有翻盘的机会，死了什么都没有。婉婉，你怎么一滴眼泪都不掉？掉眼泪能换回父亲的官位吗？不能。那就别浪费力气，跟我进屋收拾东西。收拾什么？活命的东西。你不带金银首饰，买这些粗笨物体做什么？金银到了高原买不着粮食，这些能保命。那地方能活人？能。你怎么知道？丫头，我教你6年，就怕你记住一句话：天底下没有活不了人的地方，只有不会活的人。魏叔教过我一些，还有，把父亲书房那套西域余地志和齐民要系带上。逃命还带书？兄长，那2套书比10箱金子管用。西域余地志就是魏叔给父亲的，里面写的都是别人不知道的事。3日后，苏家37口被押出京城西门。婉丫头，过来扶我一把。妖姑，你方才在府里说的那些话，我都听见了。哪些？什么活着才有翻盘的机会？我随口说的。你那张清单上的东西不是随口能说出来的。姚姑看出来了。你跟魏老头学了多少年？6年。难怪苏家37口人，老的倒，小的小，你父亲又病着。我知道。你打算一个人扛？扛不动也得扛。行，我这把老骨头还能帮你压阵。族里有人心不齐，姚姑替我看着。你连这个都想到了？苏家倒台，墙倒众人推，族里未必人人一条心。你才18，跟年纪没关系，跟能不能活下去有关系。走了8日，官道走完，拐入山路，道路陡然变窄，寒风灌进来。爹！官爷，我父亲病重，求您放慢脚步。赶路要紧，死了就地掩埋，少个累赘。魏叔说过，押送犯人最怕的不是犯人闹事，是犯人死在路上。官爷，又怎么了？案卷写的是活人押送，半路折人，沿途有激荡，回去不好交代吧？小丫头，你在威胁我？不敢，就是替官爷想想后路。哼哼，今日提前1个时辰扎营，明早天不亮就走。来磨蹭，我不管死活。多谢官爷。为什么偏选这个位置？南侧有断崖挡风，夜里能省近半体温。你连这个都懂？行军扎营第一要务就是找避风处。以前总觉得你整天跟魏老头瞎混，现在呢？现在觉得全家就你最有用。这么晚了，你去哪儿？找吃的。干粮还剩多少？撑不过5天。后头还有半个月的路。那怎么办？靠山。婉婉，你捏兔子粪干什么？还温的，说明兔子刚过去不久。有兔子洞？不止，你看这条路上的草，
折断处发白，是今晚刚才断的。他夜里还会原路回来觅食。就这几个绳套能套住兔子？兔子的习性，天亮前和天黑后觅食，走固定路线，遇到障碍不会绕，只会低头钻，一钻就套脖子。1个时辰后，我去收套。皮留着做什么？高原冬天长，攒够30张，能缝一件皮袄。你连这个都算到了？魏叔说，出门在外，手里每样东西都要想到3种用途。又走了12日，海拔越来越高，空气越来越薄。父亲的咳嗽从白天延续到深夜，没有好转的迹象。婉婉，你爹这样下去撑不住。娘，把药粉拿去冲。这药粉管用吗？高原气短胸闷，用红香天眼粉冲水服下，能缓解大半。你连这种药都备了？出京之前，我把能想到的全想了一遍。还有多远？看地势，最多3日。你怎么判断的？风向变了，西北风带着定土腥气，空气里有牛粪燃烧的焦味，说明前方有人烟聚聚。你这脑袋到底装了多少东西？不够多，到了地方还得献血。第20天，队伍翻过最后一道山脊。这就是咱们往后要住的地方。是。荒成这样，怎么种地？妖姑，您看那边，那处坡地什么讲究？向阳、背风，坡度平和。再看坡下那条溪流，雪山融水，常年不断。有水有阳，就能种东西。黑土分开冻层，底下是腐殖土，肥得流油。夏季日照长达14个时辰，庄稼长得比关内还快。你这丫头心里早有成算了。不敢说成算，但路不是死路。苏家刘人，正是。我是此地管事，姓贺，贺九。贺管事，我父亲苏廷远，原兵部侍郎，奉旨流放至此。哟，京城大官，大官到了这儿，跟泥腿子没两样。老六，带他们去住处。这也叫住处？兄长，老六，按律每户配帕50斤粗粮，2床棉被，东西在哪儿？姑娘懂规矩啊，这些归贺管事调配，我做不了主。那烦请转告贺管事，该发的物资我们照单全收。欺人太甚！兄长，别急。不急？屋顶都塌了，今晚睡哪儿？睡这儿。你说什么？屋子烂不怕，3面墙还立着，屋顶修补一下能当风。怕的是没有吃食，没有火，没有炕，这些我来解决。兄长跟我进山。现在天快黑了，还有1个时辰天光，够用。兄长，只选枯死的树，活木砍不动，也劈不开，粗的当梁，细的当柴。有了。兄长，干草捆好带回去，封墙奉用。这些都是山里找的。娘，你烧水，先把屋子暖起来。婉婉，你做什么啊？糊墙，缝隙太大，寒风灌进来，夜里能冻死人。黄泥掺碎草，封住缝隙，半干之后再抹第2层。
兄长帮我搬石头，我要盘抗。盘抗？你还会这个？魏叔手把手教过我。北地活命第一件事就是盘抗，没有抗，挨不过3夜。小火慢慢烘，大火会裂。暖的，真的是暖的。婉婉，为父做了20年的官，见识竟不如你。爹，您的见识用在朝堂上，我的见识用在活命上，不一样。婉丫头，你方才说夏季日照14个时辰，你还说黑土底下是腐殖土。对。你心里是不是已经盘算好了，到了这儿怎么活？大致有个方向。说来听听。眼下最要紧3件事。哪3件？第一，撑过这个冬天。第二，开春化冻，立刻开荒种地。第三，跟附近的人打好关系，不管是牧民还是官兵。第3条最难。我知道，但也最重要。苏家37口人，第1夜没有人动着，这就够了。明天的事，明天再说。雪山融水补给，冬天不断流，有水源就有活路。你是不是又在盘算种地的事？不光种地，屋后那片缓坡，石头搬走，底下是黑土，洞层往下3寸就是腐殖土，肥得流油。种什么？青稞和土豆，先把冬天熬过去。苏家小丫头起得挺早。贺管事，昨日说的配礼物资，今天该发了吧？物资紧张，得等。按律每户50斤粗粮，2床棉被。规矩是死的，人是活的。苏姑娘，别摆架子了，入乡随俗，懂吧？贺管事，安置区隶属将军府，物资发放每季度上报备案。您说紧张，我明天去将军府问问，是朝廷没拨够，还是有人扣着不发？你一个流人，敢去将军府告状？我不是告状，我就是好奇。将军府的人问起来，我就如实说。苏家该得的50斤粗粮，2床棉被，1粒布头都没见着。小丫头，你知不知道？我知道，您是管事，这地方您说了算。可将军府管不管您，得看他们怎么想。行，嘴硬，我倒要看看你们能硬到什么时候。他没说发粮，也没说不发，他犹豫了，这就够了。你刚才那话，不怕他翻脸？怕，但让他觉得我们好欺负，更麻烦。以前总觉得你整天跟魏老头瞎混，现在呢？现在觉得全家就你最有用。走，进山。水流碗湾处鱼最多，下午来收。哥，去捡干牛粪，烧火用的。松子3斤，鱼6条，野鸡1只，干牛粪1筐，够全家吃5天。婉婉，咱们天天都能吃上肉。不敢说天天，但隔3差5不成问题。这座山就是咱家的粮仓。苏家妹子，哪来的鸡？山里套的。大哥怎么称呼？杨老三。杨大哥，你们家口粮还够吗？
贺管事发了20斤糙米，一家5口省着吃。改天我教你怎么进山找吃食。到了这鬼地方，头回觉得自己还是个人。大哥，日子会好起来的。你一个小丫头，我信你能干出什么名堂。信不信的，先把这碗汤喝了。婉丫头，喝酒扣口粮的事儿，族里有人怕。你三叔苏廷礼说的，哼，你一个丫头片子不懂事，全族都得跟着受罪。三叔在京城就惯会看风尚，你打算怎么办？不理他，让他去求贺酒也行。求来的东西，迟早要还。咱们靠自己的本事吃饱饭，谁也拿捏不了。行，我替你压着族里的生意。怕？那你还说？哭解决不了任何事，活着才有翻盘的机会。你说的对，活着才有。大人，那丫头真敢去将军府？去，她一个流人，连营地的门都进不去。那您刚才……我让她3分，是怕她闹大了，上面查下来，谁都兜不住。不过日子还长，侍郎的女儿有意思。兄长，试试。这地比石头还硬，怎么翻？用火烤。冻土上堆干草牛粪，点火慢烧，2个时辰化1蠢，化1层翻1层，3遍见腐之土。你从哪儿看的？齐民要术，高原更硬，烧时加倍。那得烧多少牛粪？所以我让你天天捡。苏姑娘烧荒呢，种地？对。这鬼地方能种地？我杨老三活了40年。杨大哥，过来看看。你看看，这是什么土？腐殖土，沤了几百年的草根落叶，肥力比关内水田还高。苏姑娘，这地真能种出东西？能，你信不信？我信，种的时候叫上我。行。你刚来3天，就收了一个人，种子还没掉落，去找附近牧民。牧民不种地，哪来的种子？牧民跟南边商队有来往，他们缺盐，更缺鱼。咱们的鱼干松子是稀罕货。流人？是，来做生意。你一个小丫头跟我做生意？不敢尝。这鱼干不错，换什么？青稞种子和土豆种树。我们不种田，但你们跟南边商队换过粮食。你怎么知道？麻布是关内织法，刀鞘铜扣式，南边说仿样式。跟商队来往，不是1年2年了。哼哼，你这丫头眼睛够毒。扎西大哥，这些送你尝鲜。种子的事不急，下次商队来了，帮我带上。我用鱼干猎物跟你长期换。种子我帮你找，但有个条件，以后你们的人不许进我们的牧场捡牛粪。行，但我有个请求，那片枯草滩让我放2头羊。哼，你还想养羊？得自己有牲口。行，过了界，别怪我不客气。绝不越界。你怎么连布和刀鞘都注意到了？兄长跟人打交道，先把对方看透3分。
魏叔教的？爹教的。他在朝堂上输了，识人的本事没丢。爹要是知道你今天跟牧民做买卖，不知道什么表情。什么表情？大概会后悔当初没让你多读几年书。书读再多，也得先吃饱饭。你能让全家活下来就够了。不够，还得让全家活得好。他盯上咱们了，正好让他告诉贺九，苏家不靠他的口粮也能活。种地就凭他？让他种，我倒要看看冻土里能长出什么。不过，这丫头太能折腾了。大人的意思是，得给她点颜色看看。种子有了下落，下一步是水。缓坡上的地离溪流200步，兄长，光靠挑水浇不了2亩地。那怎么办？挖渠，溪边比坡地高3尺，天然落差。修条浅渠，水自己流过来。200步的渠就咱俩，加上杨老三，他一家5口靠贺九那点糙米撑着。我教他捕鱼，他出力挖渠。你倒是会算。不是算计，是互惠。苏姑娘，我侄子杨刚力气大，干活不惜力。苏姑娘，我三叔说你要挖渠，我来搭把手。欢迎。不过有件事先说清楚，挖渠路线我来定，谁都不能改。为啥？水往低处流，坡度差半寸，水就引不过来。我昨晚算了一夜，每段的深度和角度都定好了。听你的。兄长，沿绳子挖，深1尺，宽1尺半，不能多，不能少。这段浅了半寸，杨大哥再铲2锹。差半寸有啥关系？半寸误差累积200步，末端水就流不动，到时候渠修了白修。你这丫头心比针细。这块少说300斤，除非找10个人抬。不用抬，绕过去。绕？渠不就弯了？弯了还能流水？弯不怕，怕的是坡度断了。左边低半寸，弧度大但坡度平稳；右边高1寸，路短但有一段反坡。反坡？水往低处流，反坡就是水往上走。你见过倒流的河吗？走左边，多挖半天，但水能流过来。走右边省力气，修完水流不动，全白干。兄长，做事不能图省力，得图管用。水到了，真到了！苏姑娘，我活了40年，头回见小丫头挖渠引水。杨大哥，水到了，地就活了，地活了，人就有盼头了。人引过来了，能种庄稼，能种。你们想种，我教你们。一个丫头片子指手画脚，成何体统？三叔有何指教？你折腾这些有什么用？得罪了贺管事，全族跟着遭殃。不如我去赔个不是，把口粮要回来。三叔想去就去，我不懒。但赔了不是之后，贺管事让你做什么，你就得做什么。到时候他拿捏的不只是口粮，是整个苏家。苏姑娘说的对。你三叔不会善罢甘休。我知道，他跟贺九走得近，
但只要族里大多数人跟着我干，他翻不起浪。水到了，地就活了，人就有盼头了。婉婉，你说贺九知道了咱们挖渠，会怎么做？他一定会动手，不是今天，就是明天。那就等着。先把地种好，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。苏姑娘，商队到了，青稞种10斤，土豆种薯20斤。马三爷要30斤鱼干，贵了。但方圆百里只有这一家商队。我去跟他谈。你一个姑娘家去商队营地，不妥当。兄长，做买卖不分男女，分的是谁更懂行情。扎西说你要2种，对，青稞种10斤，土豆种薯20斤。您开价30斤鱼干，10斤松子。丫头懂行？略懂。就像我知道您的肉干损耗率至少30%。你这丫头不简单。行，15斤鱼干，5斤松子，成交。但你说的松针腌肉法，我教您。松针水浸泡之后再腌，能多存3个月。这法子1年省下的损耗，比这点鱼干值钱10倍。成交。丫头，下次商队大概秋后来，有什么货想往南边卖，提前备着。记住了，多谢马三爷。兄长，土豆不能整颗种，得切块，每块留2、3个芽眼，1颗种薯能变3、4株苗。苏姑娘，我也想学。进来。这土豆真能木产千斤？能。底肥给足，培土勤快，高原日照长，不刀铲才怪。那青稞呢？更简单，撒种覆土就行。高原上就属它最泼辣。种个地比练武还累。练武只养自己，种地养全家。苏姑娘，多久能出苗？土豆10天左右，青稞7天。要是出了苗，咱这条命就算保住了吧？出苗只是开始，到收获还有3个月。庄稼跟孩子一样，你不管它，它就不长。苏姑娘，你放心，我天天蹲地里。婉婉，种子下地了，我这心里踏实了1分。爹，踏实早了。怎么？贺九一直没来找麻烦，不正常。你觉得他在等什么？等咱们种出粮食来，空手去抢叫劫匪，等你有了东西再来拿，叫征收。那岂不是白忙？不会白忙，但得提前想好对策。只要地里有产出，手里就有筹码，有筹码才有得谈。你比我强。爹，朝堂上的本事在这儿用不上，能让大家吃饱饭的本事才管用。出了，绿芽冒出来了！出毛率怎么样？9成以上。苏姑娘，我那边也出苗了。行，每天早晚浇1次，过5天培土。明白。苗稳了，该腾出手办下一件事了。又来了，这回要什么？ 2只母羊。母羊金贵，
30斤鱼干，10斤松子，只换得起1只。1只养不活，单独1只容易生病掉膘，到头来连鱼干都赔进去。你算过了？2只互相作伴，成活率90%。1年后产睾，2年变4只。你卖我2只，你赚了鱼干松子，我还能还你养殖。行，2只就2只，多要你5斤鱼干。成交。你怎么连养羊都懂，还帮他把账算得明明白白？魏叔说过，养牲口3条：吃饱、喝净、圈干燥。至于算账，让他觉得赚，买卖才长久。咱家以前养仆人丫鬟，如今养起了羊。娘，仆从丫鬟不产奶，也不长毛。你这张嘴啊！母羊开春产羔，2年变4只。羊毛捻线织布，羊奶煮茶补身子，比仆从丫鬟管用。就你想的长远，不是长远，活一天算一天的人才不想这些，咱得活一辈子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地里的苗越长越壮，羊养出了膘。婉婉，你是铁打的？不是铁打的，是闲不住，一闲下来就想事情。你慌什么？慌喝酒还没动手。他眼看着咱们种了地养了羊，一句话不说，不对劲。他在等庄稼成熟，空手抢叫劫匪，等你有了东西再拿，叫征收。那怎么办？在他动手之前，我们得有靠山。靠山在哪？莽苍高原驻军300人，归将军府管辖，能跟贺九掰手腕的，只有他们。你认识将军府的人？扎基那边打听来的消息不多，但够用。莽苍高原驻军统领姓王，叫王骁，25、26岁，京城武将世家出身，得罪了上头的人，被发配到这儿。被贬的武将和被贬的文官倒是般配。这人要是上进心，就有合作的可能。驻军300人吃喝全靠南边调拨，经常断供。咱们能解决他的粮草，他就有理由护着咱们。你打算拿什么解决？土豆，提前布局。苏姑娘，苏姑娘，水渠塌了！白天好好的，半夜突然塌了。火把拿近点儿。官府配发的铁铲。白天好好的，半夜突然塌了。火把拿近点儿。官府配发的铁铲，安置区里只有贺九的人有。我去找他！别动！半夜去闹，正中他下怀，等着你动手，好治罪。那就这么忍着？不是忍，是就地。苗泡久了烂根，一记白干。兄长，堵上游断水，杨刚搬石头，杨大哥和泥。泡软了12克，拔掉，损失不到1成，再晚半个时辰，全毁。不能就这么算了。不会算，但现在告到谁面前？贺九就是这儿最大的官，告他等于告给他自己听。那怎么办？等一个能压住他的人出面。你三叔说让我去赔不是。娘，赔不是解决不了问题。今天他挖渠，明天就敢拔庄稼，这种人，你退一步他进3步，没有底线。那你有什么法子？有，但需要时间。娘信我。信。杨刚，帮我打听一件事。
驻军每月初5运粮，5天后到。王萧会亲自接吗？不一定，但运粮队经过安置区西边岔路口。好，5天后我在那里等着。怎么搭话？不搭话，送东西。送什么？1锅热饭。300人饿着肚子走几十里山路，这时候1口热饭就是恩人。苏姑娘，你这脑袋……少拍马屁！5天后的事儿5天后说，眼下先把渠修牢。婉婉，你说的那个人是王萧？嗯，他要是肯帮忙呢？那我们就有了跟贺九掰手腕的本钱。要是不肯呢？那就让贺九知道，挖我的渠是要还的。苏姑娘来了。王萧比我想的年轻。什么人？安置区留人苏婉，给各位官爷送碗热汤。留人给驻军送汤，什么意思？没什么意思。各位走了几十里山路，喝碗热汤暖暖身子。谁让你来的？没人让我来，自己来的。大人，属下走了6个时辰，腿都软了。歇半刻钟。王大人尝尝，山里猎的野鸡，鲜得很。你就是那个种土豆的刘人。大人听说过。驻军营地离安置区10里地，什么消息传不过来？听说你还挖渠远水，盘抗糊墙，什么都会。雕虫小技，大人见笑。你送汤不是白送的，说吧，要什么？大人爽快，我不要什么，就是想让大人知道一件事。什么事？安置区管事贺九，归大人操心吧。你什么意思？我种的土豆再有2个月就能收，1亩地产1000斤，足够支撑整个安置区过冬。你是在跟我谈条件？不是条件，是合作。大人保我种地，我保大人的兵吃饱，各取所需，谁也不欠谁。你的土豆真能亩产1000斤？等收了地，大人亲自来验。好，我等着。喝酒的事我知道了。这一句就够了。苏姑娘，她答应帮咱们了。没明说，但他记住了。贺九再闹事，他不会坐视不管。为什么？因为他缺粮，我有粮，利益绑在一起，比求人管用100倍。苏姑娘，出事了！什么事？你在枯草滩放的那2只羊，跑到我们牧场吃了半天草，我族里的人不干了，要把羊扣下。扎西大哥，这是我的疏忽，我亲自去赔礼。你去了也没用，老人们脾气犟。那我带着东西去。什么东西？鱼竿20斤，松子10斤，另外再教你们一样本事。什么本事？日皮。你们猎的兽皮都是生皮晾干，硬邦邦的。我有一套日皮法子，日出来的皮子柔软防水，能多穿3年。你先跟我去，能不能成，我不保证。各位长辈，羊跑进牧场是我管教不力，这些赔礼请收下。哼，赔礼就行了。今天跑羊，明天你们的人是不是也要跑进来抢草场？老人家放心，绝不会有下次。我回去就在枯草滩和牧场交界处修一道石墙，羊过不来，人也过不来。另外，我想送各位一样东西，各位摸摸，这块皮子跟你们平时用的有什么不同？软的，还不掉毛。你们怎么做的？草木灰水浸泡去脂，再用酸奶反复揉搓，最后抹一层薄薄的牛油封面，阴干3天就成。这法子简单，你们自己的兽皮也能这么处理。制皮法子你教会，这事儿就结果。
以后你们的人规矩点，我们也不为难你们。多谢老人家。苏姑娘，你这脑子要是生在我们族里，早当首领了。扎西大哥，当首领太累，我就想种好地，养好羊，把日子过安稳。行，以后你有事找我，能帮的我帮。扎西大哥，有件事还真得请你帮忙。说。秋后商队来的时候，帮我搭个线。我手里会有一批滤好的皮子，想往南边卖。多大的量？眼下不多，但明年开春，我打算附近猎户的生皮，统一沥制加工再出售。成交。苏姑娘，明年让我看看你能折腾出什么名堂。苏姑娘，好兴致啊！贺管事有事？有事，大事。上头发了通令，安置区所有留人开荒所得征收5成归官仓。通令上盖的章是安置区管事的章，不是将军府的。贺管事，这通令谁签发的？我签发的。安置区的事儿归我管。安置区隶属将军府管辖，征收令得将军府批文才算数。管事一级没有这个权。你少拿大话唬我！不是唬您，是律法写的明白。您要征收，先去将军府拿批文，拿来了我二话不说，该交多少交多少。拿不来，恕我不能从命。苏姑娘，你别敬酒不吃吃罚酒。贺管事，我敬的不是酒，是规矩。您要是有批文，我跪下交粮；没有批文，一粒也没有。苏姑娘，你这么硬顶他，他不会善罢甘休。不会，但他短期内不敢动手。他去将军府拿批文，等于送他到王萧面前。不拿批文，征粮无法，左右皆是死期。你这脑子能当军师？苏姑娘，贺九派人去各家放话了。说什么？说谁跟苏家来往，以后口粮减半；不跟苏家来往的，每月多发10斤粮。釜底抽薪，他要孤立咱们。杨大哥那边怎么说？杨大哥说他不怕，但其他几家犹豫了，毕竟大家都靠那点口粮活命。杨刚，去请杨大哥、周家嫂子，还有东头的陈老伯，今晚来我家吃饭。就请这3家？这3家跟咱们走得最近，先稳住他们。苏姑娘，贺九放话了，跟你家来往就扣砍粮。我们不怕他，但家里有老有小。陈老伯，我理解，今天请大家来不是让你们冒险，是商量一个法子。什么法子？咱们几家合在一起，把生计捆成一条绳。怎么捆？我种的地出了粮食各家分，我设的套猎到的肉各家有份，各家出人出力帮忙种地修渠放牧，按出力多少分粮，不经过贺九，不靠他那点场粮，咱们自己养活自己。万一他来硬的呢？他来硬的得有由头，咱们不闹事儿不犯法，他凭什么抓人？安置区又不是他家后院，将军府的人又不是瞎子。苏姑娘说的对，靠他不如靠自己。我第一个入伙，我也算一个。老头子一把年纪，干不了重活。陈老伯，您不用干重活，您会编筐编篓，这个手艺在高原上值钱，编出来的筐篓拿去跟牧民换东西，也是一份收入。这倒是，我这手艺还没丢。行，我跟着你们干。
这是什么？相约，各家合作的规矩，白纸黑字写清楚，谁出力，谁分多少，出了纠纷怎么解决，都写在上面，免得日后扯皮伤了和气。杨刚，你来念。第1条，各家自愿入伙，不强迫。第2条，出力按天算，1天计1工，收成按工分粮，多劳多得。比出了事再翻脸强。我替苏家担保，这个相约，苏家带头遵守，绝不例外。有什么事儿，你们直接找我。这把老骨头，我来做公道人。我信苏姑娘。4家合约正式生效。你三叔今晚没来，我知道，他去了贺九那边。我也知道，你不拦，拦不住。他铁了心要靠贺九，但无所谓。他知道的那些事翻不起浪，真正要紧的牌，我没跟任何人说过。什么牌？王萧。你藏得深。立了个什么相约？4家人拧成一股绳了。哼，4家，哼，让他折腾。等秋后收了粮，我看他拿什么交。到时候，别说4家，40家也得给我跪。苏姑娘，今天真能吃饱饭了。别高兴太早，看天吃饭的事，没到手里就不算。这天怎么说冷就冷了？不对劲，兄长，你去叫杨大哥他们，所有人马上到地里。做什么？抢收，等熟透就来不及了。这片云的走向和风速，最迟明天夜里就有大雪。高原上的大雪不是关内那种，一下就是3天5天，能埋半个人。土豆埋在雪底下冻坏了，1年白干。听苏姑娘的安排。男丁下地刨土豆，刨出来的先别挑点，连土带属全装筐。女眷和老人在旁边分拣，好的归一堆，伤的归一堆。青稞那边我和苏恒去割，割完捆好扛回屋里，不能淋雪。婉婉，歇一会儿吧。不能歇，你看西边，最多还有半天。婉婉，这一窝结了6颗，别数了，往筐里装。土豆1100斤，青稞260斤，比预想的少了些，但够吃了。幸亏你喊得早，再晚半天全完了。婉婉，这雪要下多少天？不好说，3天5天都有可能。够不够吃的？够，省着吃能撑2个月。但有个问题，羊，2只母羊还在枯草滩。这么大的雪，羊见撑不住。兄长，我得去把羊牵回来。外面那个风雪，你疯了！羊冻死了，明年就没有羊羔，没有奶，没有毛。2只母羊是咱家的种，不能丢。那我去。你不认路，枯草滩往西3里，雪天看不清方向会迷路。我跟魏叔学过风雪变相，我去。我跟你一起。行，但绳子拴腰上，彼此隔2丈远，别的不许撒手。熊长，跟紧了！看不见你，绳子拽紧就行，别松手。
想，对吗？对。梁之阳知道你们拿命去换。娘，不是拿命换，是有把握才去的。往后这俩畜生就住屋里了，暂时先挤一挤。雪一连下了5天。苏姑娘，东头刘家断粮2天了，老头快不行了。给刘家送去30斤，剩下的分给陈老伯和周嫂子家。人饿死在隔壁，咱家粮食吃着也不安心。第1关过了，兄长，等雪化了，马上补种一茬青稞。还来得及？来得及，赶在入冬之前能收。婉婉，你说过，最怕贺九等咱有收成再动手。他等到了，雪停了，贺九的人也出来了。砒霜，蒜臭味，错不了。谁干的？这袋粉3天前磨的，一直放在灶房。兄长，去查灶房窗外的地面。2组脚印，一组右脚拖地前2，右腿瘸的，另一组鞋印不大，但踩得深。三叔。他还自家人！别急，贺九推得干净，要他自己露头。怎么露？放消息，吃了青稞饼上吐下泻，心虚的一定来确认。生芋头汁涂在嘴上发白，看着吓人。婉婉怎么了？吃坏东西了？吐了一夜。我早说了，该跟贺管事搞好关系。听说苏姑娘身体不适，有劳挂心。高原气候恶劣，吃喝不注意就出事儿。不如把余粮交给我，统一保管，你们安心养病。贺管事好意，让我考虑2天。不急，想通了随时来找我。他来过了，亲自来就好办了。他急了，大雪封山，南边补给断了，他自己的存粮也紧，下毒是手段，逼粮才是目的。你有证据？有。砒霜粉末，脚印草图，杨老三和刘大爷的证词，这笔账赖不掉。兄长，明天你去驻军营地找王潇，把这些东西给他看，再加一句：贺九私吞了驻军的调拨粮。下毒他可能不管，但军粮被贪，他一定管。王潇怎么说？他看了砒霜和账册，脸沉得像锅底。他说后天亲自来安置区，让你把所有证据准备好。婉婉，你从第1天起就在等这一天。从贺九监扣第1袋口粮起，我就知道，早晚要用上。他不知道，自己已经走进了王陵。苏婉呢？王大人，这边请。
证据呢？王大人，请看，这是南边每次调拨粮食的数目，按朝廷定例，驻军与留人各半。留人这边实际发放不到40%，逐笔记录在册。这账你怎么核实的？每次发粮我都在场，亲手过称，发多少该发多少，差多少，一笔没落。驻军那边呢？大人比我清楚，每次接收的粮食够不够数。还有一件事，3天前，有人在我家灶房的青稞粉里掺了砒霜。谁干的？请2位证人上前。杨大哥先说。3天前中午，我出门倒泔水，看见2个人从苏家灶房后窗翻出来，一个是管事手下的钱二，跛脚的那个，另一个穿灰袍，个子不高，像是苏家自己人。我家门口正对着苏家后窗，那天中午也看见了，钱二手里拿着个布袋，走的时候塞进怀里。灶房窗下2组脚印，一组右脚拖地，与钱二蹩足吻合；另一组鞋印与我三叔苏庭山的靴子尺寸一致。把贺九叫来。王大人怎么亲自来了？有事吩咐一声就行。贺九，安置区留人配粮，每次你经手发放，数目对得上吗？当然对得上，小的办事一向规矩。那这个怎么解释？这是谁胡乱编的？胡乱编的。上月初7调拨粮300斤，驻军应得150斤，留人应得150斤，留人实际收到58斤，贺管事签发的条子上写的90斤，中间差了92斤，去哪儿了？运输途中有损耗，损耗92斤，300斤的粮食损耗30%。贺管事，要不要我把你屋后那间新搭的棚子打开看看？钱二，3天前中午，你去苏家灶房做了什么？我没去过，我亲眼看见你从后窗翻出来，你手里拿着个布袋，走的时候塞进怀里。灶房窗下的脚印，右脚拖痕，对得上。是贺管事让我去的，他给了我1包药粉，说撒进粮食里，说少量吃不死人，就是让苏家生病交粮。闭嘴！砒霜入食，轻则重伤，重则毙命。贺管事，这叫少量吃不死人。他给人粮食里下毒，不是，难怪克扣考粮，原来全进了他自己腰膏。贺九，私吞军粮、克扣留人口粮，指使下属投毒谋害，3条罪状，你认不认？王大人饶命！是上头让我……上头是谁？呵呵，不说也行，押回营地慢慢审。走开，吃这条狗！你布这个局用了多久？从到安置区第1天起，贺九克扣第1批粮食，我就知道早晚有这一天。你三叔呢？他是苏家人，交给我自己处理。你打算怎么处理？逐出吉普，在苏家，背叛族人比杀人更重。贺九背后还有人，这事没完。我知道。你知道就好。姚姑，我是被逼的。被逼的就能往自家人粮食里下毒？从今日起，苏廷亮逐出苏家族谱，在场族人为证，永不更改。从头到尾，他有无数次机会站在家人这边，是他自己选了另一条路。贺九被押走之后，安置区像换了个天地。新来的管事姓陶，是王潇手下的人，老实本分，不多事。陶管事第1天上任，就把贺九司库里的粮食全部清点，一共470两，按户头重新分发。
苏姑娘，这批粮食你帮忙分一下。我？大家伙信你，你分的没人有意见。行。苏姑娘做事公道。兄长，今年不能只种土豆了。种什么？萝卜和白菜。萝卜耐寒生长快，2个月就能收。白菜入秋收了腌成酸菜，冬天有菜吃。种子哪儿来？马三爷的商队下个月过，我已经托扎西带话了，让他捎一批菜种上来。你什么时候把这些事儿都安排好的？贺九还没倒的时候就安排了。不管他在不在，地总是要种的。婉婉，去年咱们刚到的时候，谁能想到有今天？去年只活了一家人，今年要养活一个安置区，担子更重了。种就种吧，反正你扛得住。我一个人扛不住，靠的是大家。杨大哥出力，扎基供货，陶管事配合，王少撑腰，少了谁都走不到今天。婉丫头，贺九倒了，但他临走那句话你记着没有？上头让他干的。对，他背后有人，一个安置区的小管事，不至于有胆子私吞军粮，下毒害人，除非有人给他撑腰。姚姑觉得是谁？还能有谁？当初把咱家弄到这儿来的人，朝堂上的丞相一党，远在京城，手伸得够长，所以不能掉以轻心。贺九是明面上的刀，换了陶管事未必就太平，暗处还有没有别的棋子，谁也说不准。那你打算怎么办？加快脚步，地里有粮，手里有钱，身边有人，等这些全攒够了，谁来都不怕。你这孩子，操的心比我一辈子都多。不操心不行。婉丫头，你有没有想过一件事？什么事？贺九倒了，但他说的那个上头还没倒，下一个来的人可能比贺九熙对付100倍。那就让他来。王大人专程来看庄稼。顺路。从营地到这儿绕了5里路，王大人的顺路真远。石头松了，我帮你搬。这块往嘴挪半寸，下面那块竖着放，承重好。咸的。高原上喝咸茶，补盐补水。甜的不行。甜茶沸糖。等马三爷下次来，让他带些红糖，到时候给你煮甜的。苏婉，你有没有想过以后怎么办？以后？我是说，如果有一天冤案平反了，你还会留在这儿吗？会。京城有什么好的？在这种田放羊做买卖，累是累，但踏实。而且这儿有我种的地，有我挖的渠，有跟我一起扛过来的人，丢不下。我也丢不下。这地方，这地方。下次你需要搬石头，可以叫我。王大人日理万机，搬石头的事不敢劳烦。反正顺路。他又来搬石头了。他说给你煮甜茶。他说的是让马三爷带红糖。意思不一样吗？你再说，我让你去铲牛粪。像是把什么东西留在了那里。苏姑娘，商队到了。他急什么？有大买卖找你谈。丫头来了，
菜种带了吗？带了，萝卜种5斤，白菜种3斤，按你说的量。多少钱？不要你的，白送。马三爷什么时候这么大方了？但生皮价钱贱，利好的熟皮能翻2倍。听扎西说你会栗皮？会。行，但有个条件，下趟商队来之前必须制完。多久？3个月。200张皮子3个月，来得及，但我需要帮手。你自己找。扎西大哥，你族里有没有想学制皮赚工钱的？有，好几个媳妇儿闲着没事干。一个人1天能学会基本功，5天能上手。我出手艺教人，你出人手。行，明天让他们过来。这丫头。菜种拿回去的当天就下了地，日皮的活儿也同步开工。丫头，你这手艺，南边最好的皮匠也比不上。皮货生意月入稳定在40两以上，加上地里的粮食和羊群的产出，苏家的家底越来越厚。你这辈子怕是闲不下来了。闲下来就得想东想西，还不如干活。苏姑娘，你的生意做大了，我们族里的妇人才能一直有工作。往后有事儿说一声。记住了，扎西大哥。韩大人远道而来，辛苦了。我听说这里的留人开荒种田做皮货买卖，日子过得比官位百姓还滋润。留人自食其力，也算替朝廷省了粮饷。我没问你。苏家人呢？叫出来。放下，正常出去。京城来的6品官，不是喝酒那种小角色，越沉得住气越好。哪个是苏婉？我是。朝廷新令，西江流放点垦荒所得征收6成归官仓，皮货贸易所得征收7成，即日执行。6成粮食，7成皮货，这是朝廷的旨意，还是韩大人自己的意思？你敢质疑朝廷公文？不敢质疑，只是想看看公文上的印鉴。流放事务归西江将军府管辖，征收令需要将军府批文。韩大人这份公文上盖的是哪里的章？朝廷直发，不经将军府。朝廷直发巡查流放点，越过将军府管辖权。韩大人是来巡查的，还是来夺权的？你，他说的没错。韩大人远道而来，怎么不先到将军府报到？我奉朝廷之命直接巡查，不需要经过将军府。公文给我看看。这份公文我暂且扣下，等上报朝廷核实之后再说。你无权扣押朝廷公文。西江防务归我管辖，流放点在我辖区之内。韩大人若有异议，可以上书朝廷告我。好，王将军好大的官威！走。仲卿回去之后写了一份密报，被我留在京城的旧部截下来了。我觉得你有必要念给大家听听。众卿亲启，西江流放苏氏一族，其女苏婉素有才干，恐日后伟大不掉。着你赴莽苍高原，清查苏家财产，以征粮为名消其根基。若苏氏不从，可密令安置管事配合，罗编罪名收押。令探王萧虚实，若其与苏氏勾连，一并上报。
本相另有处置，务必办妥，不得有误。刻名手书。丞相亲手写信构陷人，这不是朝廷巡查，是私人报复。这封信比那份公文有用100倍。苏婉，你看到了，赵克明不只是针对你家，也是针对我。他搬你父亲，贬我到高原，用贺九盯着你，再派韩志军来试他，一步一步，全是他的棋。那他下一步会怎么走？公文被我扣了，信落在咱们手里，朝廷要么派人来查我，要么下旨斥责，不管哪种都需要时间。这段时间就是咱们的窗口，你打算怎么用？屯粮、扩商、固防。他要打我的粮，我就让粮多到他打不完；他要断我的路，我就让路多到他断不尽。这封信呢？存好，关键时候是翻盘的底牌。你这个人，比我见过的所有武将都难对付。我不是武将，我就是个种地的。种地种出这番局面的，古往今来就你一个。苏婉，往后的事儿，我跟你一起扛。苏姑娘，她说跟你一起扛。我听见了。你脸红了？胡说，风吹的。今日之事，总算有了帷幕。韩琛卿走后第3天，陶管事被撤了。新来的管事姓孙，叫孙德才。据说是韩琛卿临走前安排的人，手续齐全，将军府挑不出毛病。苏姑娘，久仰久仰。王孝批的？不是，将军府副官刘参事批的。王大人外出巡防不在营中，刘参事代行职权。孙管事，备案登记可以，但有个前提：登记归登记，不影响正常交易。收税按朝廷定例来，不加码不乱摊派。那当然，我办事最讲规矩。这人比贺九还难对付。贺九是明着来，这个笑里藏刀，而且他卡住了备案这一关，以后每一笔买卖他都一清二楚。更麻烦的是刘参事，王萧不在，他拿到了代职权。韩真卿走之前，就埋好了这颗钉子。那怎么办？我得去找王萧。你去不合适，让扎基去。扎基是牧民，不受安置区管辖，孙德才管不到他。行。王大人怎么说？王大人说，他被调去北边巡防是朝廷的调令，短期内回不来，让你稳住局面，不要跟孙德才正面冲突。还有一句，刘参事的事他知道，但现在动不了，让你小心。还有别的吗？王大人让我把这个交给你，说你看了就明白。军中令牌只有统领本人才有。他说万一出了事，你拿着这块令牌去营地找副将陈勇，陈勇是他的人，见令牌如见本人。他把自己的令牌留给了我。一个武将把令牌交给别人，等于把半条命交出去。这东西，别声张，收好。王萧被调走不是巧合。韩内卿回京之后，赵克明第一步把王萧支走，第二步安插孙德才和刘参事，第三步慢慢收网。那怎么办？王萧不在，咱们得靠自己撑过去。但账面上的东西和实际的东西不一定要一样。你是说，明面上的交易走孙德才的备案，该交的税一分不少；暗面上的大宗交易走扎西的渠道，不经过安置区。
马三爷的商队以后不进安置区，在扎西的营地交货，皮货加工也搬到木族那边去。孙德才看到的只是小打小闹的零散买卖，真正赚钱的路，他摸不着。扎西肯配合，我去跟他谈。苏姑娘，你的意思是把皮货作坊搬到我们这边？对，场地我租，租金从利润里扣。你族里的妇人继续做工，工钱照付。你让我替你挡刀？不是挡刀，是合伙。皮货作坊搬过来，你的族人有工作有钱赚，商队直接在你这儿交货，你还能赚过路费。孙德才管得了安置区的流人，管不了草原上的牧民。行，就这么干。但有一条，出了事你得兜底。出了事我兜底。孙管事，来备案一笔买卖。请说。竹筐10个，授予木族，换羊毛5斤。苏姑娘做事规矩，好，好。那10个筐1两银子都不值，那你还认认真去备案？因为越是认真真的备小账，他越觉得我的买卖就这么大。等他发现真正的生意不在他眼皮底下的时候，已经晚了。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什么？这么吓人？不是吓人，是不想被人害。贺酒倒了，孙德才来了，下一个是谁不知道，但路得先铺好。他在北边走着，不知道什么时候能回来，但他把令牌留给我了，这比说100句一起扛都管用。暗线生意运转了2个月，一切平稳。苏姑娘，出事了！怎么了？孙德才带6个差役去了扎西营地，上皮货刚立完，还没来得及转走，少说150张皮子。你去了能怎样？我去跟他谈。谈什么？谈他最想要的东西。苏姑娘来得正好，这么大批皮货在木族营地加工，备案记录上可没有。孙管事，这些皮子是扎西部族自己的。草木灰去脂，酸奶揉搓，牛油封面。苏姑娘，这套法子整个高原上只有你会，你说是木族自己的，谁信？未经报案的私下贸易，按律货物充公，当事人杖责20。苏姑娘和扎西手里一个都跑不了。孙管事，能借一步说话吗？苏姑娘要说什么？孙管事想要的是什么？什么意思？您从关内调到这鬼地方来当管事，图的不是那点俸禄吧？苏姑娘有话直说。这批皮货垫好之后，市价400两，充公送到官仓里，层层盘剥到您手上，能剩多少？50两撑死了。但如果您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这批货走正常商路出手，400两的4成归您，160两现银。以后每批货都按这个规矩来。苏姑娘在贿赂我？不是贿赂，是合作。您在这儿待1年2年，迟早调走。调走的时候带着一笔银子回去，比交几张破皮子的差实在的多。4成太少，5成，4成，多1分没有。4成的货款在每批货出手之后3天内结清，您的名字不会出现在任何账目上。你怎么保证我不会拿了钱再翻脸？因为翻脸对您没好处。您背后的人是赵克明，他要的是控制西江流放点，不是几百两银子。您拿了我的钱，在他面前就不干净了。翻脸等于把自己的把柄送到我手里，咱们互相捏着对方的短处，才是最稳的关系。苏姑娘，你比韩剑清厉害多了。
成交。你刚才跟他说了什么？给他分了4成利。你拿钱喂狗？不是喂狗，是拴狗。拿了钱的狗就不咬人了，而且他拿了钱，就跟我绑在一条绳上。他要是敢出卖我，我也能拉他下水。你们汉人的脑子太复杂了。不复杂，就是多绕了2个弯儿。4成利分出去，咱们还剩多少？够用。分出去的是保命钱。你们汉人的脑子太复杂了。不复杂，就是多绕了2个弯儿。4成利分出去，咱们还剩多少？够用。分出去的是保命钱，留下的才是过日子的钱。这笔钱花的值。婉婉，消息来了。什么消息？王骁回来了。什么时候到的？昨天深夜带了50个兵丁直接回的营地，没经过朝廷批准就回来了。他劫了赵克明调他去北边的第2道调令。调令上要他继续北行，不许返回。他把调令退了回去，理由是西疆防务紧急。他这是抗命。抗命的后果很严重。我知道。那你怎么看？他选了。选了什么？选了站在这边。听说你把孙德才收买了。消息传得真快。不是消息快，是孙德才昨天主动到营地来找我套近乎，4成利把他喂得挺舒服。他到你那儿说了什么？什么都没说，就是笑，比原来笑得更假了。你把这个地方经营得不错，还差得远。苏婉，我回来不只是为了防务。我知道。你什么都知道？差不多。我在北边走了2个月，满脑子都在想一件事。什么事？这个地方如果没有你，会变成什么样？跟别的流放点一样，慢慢死绝。所以我回来了，不只是为了防务，也不只是为了粮草，是为了这个地方不能没有你。王大人，别叫我王大人，那叫什么？王骁。王骁，谢谢你回来。不客气。老天爷，我活了40年，没见过这么多粮食堆在一起。5亩地总产5600斤，萝卜800斤，白菜600斤，青稞脱粒后420斤，加上腌肉、鱼干、松子，够整个安置区吃到明年开春。按相约的规矩，留了种，留了储，留了税，剩下的按出工天数分给各家。凭什么苏家说了算？分多分少还不是他一张嘴？账本在这儿，不服可以自己算，算出来我错，我赔你2倍。张叔，您今年出工12天，杨大哥出工43天，杨刚58天，陈老伯边空折工20天。相约写得清楚，多劳多得。您要是觉得少，明年多出2天工，自然多分。苏姑娘的账一笔一笔记得明明白白，你还好意思叫唤？各位，眼下安置区6户人家加起来快50口人，我想把乡规扩成正式的乡规规矩，白纸黑字，全员签字画押，以后安置区的大小事务都按规矩来。杨刚，念一遍。第1，自愿入伙；第2，按劳分粮；第3，公共设施轮流维护；第4，对外贸易统一定价；第5，纠纷公益裁断；第6，外来威胁全员联防；第7，每年秋收后公推1名相约执事。我提议苏姑娘，我复议。压不压得住不看年纪，看本事。这1年多，谁带着大家种地、打猎、做买卖、斗冠世？万丫头，你不当谁当？行，我接了，但有一条，我当执事期间，
任何人有意见随时提，提了不改可以罢免我。签字画押，香龟龟龟正式生效。苏姑娘，我敬你一碗。苏姑娘，去年这个时候咱们差点饿死，今年5000多斤粮食堆在屋里，皮货生意月月进账，这日子我做梦都不敢想。不是我一个人的功劳，是大家一起拼出来的。敬各位邻里，敬扎西大哥，敬所有没放弃的人。一晃也是这么久了，从京城的大宅子到高原上土坯房，从罪臣之女到相约执事，看着满仓的粮食，我忽然想起父亲在京城时说过的话：民以食为天。当时不懂，现在懂了。路还长，但脚下已经踩实了。苏姑娘，东边山口来了一伙人。多少人？少说30-40个，骑马带刀，正往安置区过来。盗匪？不像普通盗匪，有人穿着官差的衣服。兄长，叫所有人起来，女眷、老人、孩子全部进后屋，门窗堵死。男丁到前院集合，带上所有能用的家伙。都别慌，听我指挥。杨老三，带你2个侄子守东边路口，拿木桩子堵住。陈老伯，您腿脚不便，带着孩子们从西边撤到安全的地方。周家嫂子，把各家存的热油和石块搬到屋顶上。婉婉，正面不能直守。什么意思？他们从东边山口进来，巷子是直通的。如果直堵正面，他们会从2侧翻墙绕到后面，后面就是女眷和孩子。我怎么没想到这一层？杨老三，你别守东边路口了，带人去南侧巷子，把那3间空屋之间的过道用木板和石头封死。他们翻墙过来也得走过道，堵住过道就是堵住后路。是。我带2个人守北侧巷口，正面交给婉婉，你守正面指挥全局，我守2翼。行军打仗的事听我的。行，听你的。婉婉，保护好自己。你也是。给我冲！别留活口！这正是我要的。兄长的布防把匪徒的3路进攻全部封死，他们只能从正面硬攻，而正面是最窄的巷子。都是废物，一群流人都拿不下。莽苍高原驻军统领王萧在此，放下武器者不杀。你不能杀我，我是你亲叔叔。不杀他，绑起来，交给王萧。我派了暗哨在安置区附近，今夜暗哨回报有大批不明身份的人马往这边来，我连夜带兵赶来，还好赶上了。刘大爷，丫头，我没事。来人！命保住了，但伤了筋骨，往后干不了重活。苏姑娘，刘大爷是替我爹挡的那一刀。我知道。从京城到高原2年多了，每一步我都告诉自己，不能慌，不能哭，不能让别人看见我怕。可是刘大爷差点死了，我以为我什么都能算到，可我挡不住有人半夜提着刀冲进来砍人。如果不是苏恒封死了侧翼过道，匪徒绕到后面，
后面是母亲，是孩子们，我连想都不敢想。你怎么来了？暗哨报信后我就出发了。你在哭？没有，地上湿了一片。那是露水。苏婉，你可以不跟别人哭，但不用跟我也不哭。好点了。别跟任何人说。不说。尤其别跟我兄长说。不说。我这个样子很丑。没看见。你明明在看。我闭眼了。王潇，你闭着眼睛坐在旁边，像个傻子。傻子陪你坐了半个时辰。苏婉，你不用什么都自己扛。我又不能帮你种地挖渠，但我能陪你坐一会儿。为什么？这样我好把脸洗干净。行了，我没事了。苏婉，你哭起来不丑。围杀过后1个月，京城来了旨意，不是1道，是3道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丞相赵克明勾结边吏，构陷忠良，私派人手屠戮留人，革职查办，抄没家产，全族流放岭南。韩臣君参与谋害流放百姓，斩监后，秋后处决。苏廷远通敌叛国一案，查无实据，系赵克明捏造伪证，即日起撤销原判，恢复苏廷远兵部侍郎原职，赐还京城宅邸，赏银5000两。苏姑娘，圣上还有一句话带给你。圣上说，朕听闻西江有一女子，以罪臣之身开荒拓土，养活一方百姓，朕甚感欣慰，特赐苏婉香衔牌匾1块，望继续造福一方，不负皇恩。皇恩不皇恩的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赵克明倒了，苏家的冤屈洗清了，往后再没有人拿通敌叛国的罪名压在父亲头上。苏姑娘，你家平反了，苏大人官复原职，要回京城当大官了。婉婉，你哭了？没有。辛苦了，妹妹。这2个字比圣旨还重。婉婉，收拾东西，咱们回京。怎么了？爹，您想回去吗？当然想，2年多了，做梦都想回京城。回去之后呢？回去继续做官，还能怎样？赵克明倒了，但朝堂上的人换了一茬又一茬。今天是赵克明构陷你，明天换个张克明、李克明呢？你的意思是？我的意思是，爹想回去，我不拦，但我想留下来。婉婉，你说什么胡话？咱们一家人当然要在一起。娘，我不是说不在一起，我是说这个地方需要人。安置区50多口人，好不容易日子有了盼头，乡规民约刚推行，皮货生意刚上正轨，明年还要扩种10亩地。我走了，这些谁来管？杨老三他们会管。杨大哥能管种地的事，但商路、募族关系跟官府打交道，他管不了。婉丫头说的对，这地方是他一手一脚建起来的，他走了就散了。可他一个姑娘家留在这荒山上，他不是一个人。王潇在呢？婉婉，王潇那个年轻人。爹，这事儿以后再说。以后是多久？等我把明年的地种完再说。你这孩子，什么事儿都要自己拿主意。不是自己拿主意，
是想清楚了再做决定。爹，您要是想回京，就带着娘和族人回去。等这边彻底安稳了，我就回京看你们。我留下。兄长，你一个人我不放心，别废话了。你爹身子不好，确实该回京调养，但你答应我，每年写信回来，每个月都写。爹，你去哪儿了？去找了王潇，两个人在营地里谈了1个时辰。爹，你跟他谈了什么？该谈的都谈了。他怎么说？他说会照顾你。我说不用照顾，我又不是小孩子。这小子还算有诚意。婉婉，别太辛苦，有什么事儿写信回来。知道了，娘。吃好穿暖，别省着。知道了。他们走了。你不后悔？不后悔。那咱们回去吧。等一下，明年扩种到10亩，开春再建2间新房，日子会越来越好的。你怎么在这儿？路过。从营地到这儿绕了3里路，叫路过？送你爹走，怕你难过。不难过。眼眶红了还说不难过？风吹的。苏婉，你爹跟我说了一句话。什么话？他说苏家欠高原1个女儿，高原还苏家1个家，你在这儿扎了根，这里就是你的家。安置区的新名字，我昨天报上去的。安苏，安定苏家，也是安定这片土地。从今天起，这里不叫蒙苍高原流放点了，叫安苏寨。你刻的？刻了1晚上。手艺不怎么样。心意到了就行。以后，这里就是你的家，也是我的。安苏寨。王潇，谢谢你。不用谢，以后还长着呢。安苏寨，从这里开始，往后的日子会越来越好。不是因为圣旨，不是因为平反，是因为脚下这片地，是自己一锄头一锄头刨出来的。明天还有新的活要干。